穿衣搭配大全，免费为你提供最新事实上潮流穿衣打扮技巧和方法。关注我，让你穿出自己的品味风。揭晓答案：复古小吊带配半裙，优雅中还有少女的甜美感，戳可更是画龙点睛的一笔。蜜花连衣裙就偏成熟一点了，很适合度假旅行的穿搭。不管在海边还是在沙漠，这种明媚艳丽的色调都绝对抢镜。不一定要背带裤，只要是牛仔材质，最好再有些破洞和涂鸦的设计，都能给你元气加满。显身材的 A 字裙是夏天必备的大品，搭配凉鞋显腿长，搭配小白鞋、帆布鞋也很有学院风。小粗腿也不怕的阔腿裤，简洁大方，跟你的沉稳气质很搭。耳环也能增加个人魅力，在极简风的基础上，还可以尝试一些仙气搭品，比如雪纺衬衫、蕾丝上衣等等，颜色不用太鲜艳就很美丽。这几年超级火爆的欧美运动风，街头感十足，配色上多花点小心机，绝对酷到把直女都掰弯。这裤加短靴的组合非常潮，妹子如果怕太张扬，化成马丁靴也是棒棒呆。亮片亮丝材质的上衣今年很流行哦，连衣裙配玛丽珍鞋，超级甜美淑女的穿搭，不管在春天还是夏天都是用。短裙更俏皮，长裙更乖巧精致，比起其他连衣裙，吊带裙总多了几分仙气和性感，像芭蕾舞少女一样，超级显气质。